对于美式的教育来说，开季六连胜的台湾啤酒上周首战就踢到铁板，周五交手富邦勇士虽然带着六分领先进入第四节，不过富邦勇士位跳了出来，单节度的十一分，包括一记逆转比数的三分球，帮助球队以74-69中断台啤开季六连胜。上周台啤虽然终止连胜，不过目前仍以七胜一败占据龙头。 紧追在后的就是金门酒厂，上周金九三战全胜，每场比赛都有关键人物挺身而出。这是一次一打三的飞身暴扣啊！这就是 Paris Place。 第一场是全场攻下30分的贝斯，在后半段跳了出来，他在下半场拿下21分，率领球队逆转击败玉龙。 周六面对璞园，则是于焕雅在第四节三分球四投全进，拉开比数。星期天再次交手玉龙，张荣轩从替补杀出，攻下全场最高的24分，帮助球队单周两胜玉龙，再加上下补三场都有稳定的双十演出，目前金九仅以半场胜差紧追台啤。哇，上半场。 台啤王子刚和打新宋宇轩上季分别效力打新和富邦，不过上场时间仅有个位数。本季转队后接获的重用，上周接连棒打老东家。再找到右边，哇！宋宇轩在这一节on fire。周六打新交手富邦，宋宇轩13投8中，攻下16分7篮板。台啤王子刚则是在星期天的比赛中拿下14分4助攻。 两人纷纷帮助球队击败前东家，证明只要有发挥空间，就能用上场表现回馈球队。卫冕军璞园开季状况不佳，2胜6败和台银并列垫底，决定撤换大洋加麦克。另外，富邦勇士的欧顿则因为膝伤复发，遭到割爱，将留米歇尔和基斯两人出战本周赛事。